袁扒皮、啊，你的衣服洗过了，干净了。仔细谨慎是我们这个行业最基本的素养。嗯。脸怎么了？明知故问。站住！我有话跟你说。 看到了吗？终止并购了。我那天是唯一一个答对的人，你凭什么淘汰我、啊？我就知道你要来跟我说这事儿。什么意思啊？你确实回答正确了，但那只是暂时的。终止并购，大家只会觉得马玉科是为了买空套现拉抬股价，但其实呢，并不是。他这么做，只是为了。 多拿一个董事会席位，外加管理阶层决定的表述权，懂了吗？有一句话你一定要背下来：不要相信自己，但一定要相信我。你不适合 MH，不可能，这么有自信？好呀，那我再给你一个测试。 如果你能完成，我就让你进里面去。好啊。 是不买？你是魔鬼吗？什么烂考核？不好意思啊，我可以再试一下这件吗？谢谢。你果然完成不了任务啊。 任务过半，为什么不试了？你一连试了七件衣服，但是完全没有要买的意思。柜姐不给你好脸色看也是肯定的。可是你呢？你就像是中了枪一样的尴尬，结果却是落荒而逃。你这算什么测试？你就是耍我玩。从这个测试就可以看出来，你是一个。 内心极其敏感，承受能力极差的人。我说过了，投行就像战场一样，你，你不行。但是将军，虽然你智商不够，你还算是一个做事缜密的人。我觉得吧，或许咨询行业更适合你。其实，我早就为你做好了准备。 威氏咨询公司，国内排名前三的咨询公司，一个总监助理的位置，年薪不低于三十万，而且升职空间很高。不用感谢我，我是不会放弃的，我一定会进 Rematch。我也说了，你一定进不来。别的女孩子遇见伤心的事情，哭一哭也就算了，可是你呢？ 你是一个连眼泪都流不起的人。